无论流着怎样的血脉，我也不会堕入黑暗。有光明，就会有黑暗。恶魔，回到你们的世界去吧。纯净的光芒啊，请净化这些污秽。弗洛丽可放心不下那个笨蛋哥哥呢。在狩猎经验上，我是不会输的。无尽的生命，也比不上这一刻的美梦。让那些怪物回地狱去！这里有宝物的味道呢。我的本职可是魔法师哦。想被我踩在脚下吗，小可爱？
Yeah!
击败魔王，摧毁恶魔城。Thank you.